应该都走了。刚刚李易阳回来，怕我们吵到你睡觉，让我们都不准出声。这不是我哥的死对头江阳吗？你好，你好，你们好。他不是打斯诺克的吗？怎么来看九球比赛了？还是等他们走了再出去吧。再碰上，太尴尬了。哥，这谁呀？孟小冬的妹妹。孟小解释一下吧，什么情况还住在一块儿？跟我没关系啊。顿挫哪个？顿挫是谁？你六叔。有谱没谱啊？开玩笑，能没谱吗？你见我们顿挫什么时候怕过？我这师弟呀，可太会跳了。应该都走了。醒了？我没睡。不是说这周不回来吗？洗个澡。刚刚李易阳回来，怕我们吵到你睡觉，让我们都不准出声。你看一下那个外卖到哪了？什么外卖？我刚让你点外卖的呀，你没听到啊？你说了吗？别管说没说吧，你点点吧，饿了。小范，哎，你来叫。好嘞。怎么点？算我答。姑娘已经醒了，大家玩起来闹起来吧，不用当哑巴了。来吧。吃吗？不用，我吃不了冰的，谢谢啊。洗这么快？你是过了遍水就出来了吗？你管我？吃什么你？我吃过了。
在干什么？吃冰激凌。洗衣房见。哦，好，正好我也有衣服要去洗。你先去，我一会儿来。OK。你去哪儿啊？出去，出去是去哪儿？